的哀嚎几下。我们在这个世界上就是要懂得慈悲，就是要懂得学会做人。永远要记住，学佛就是为我们今后打造基础，在打造基础的同时，已经为你打造成一堵防毒病墙。你的病魔不能轻生，你的恶魔不能缠身，你周围的恶魔不能近你身。所以在打造这堵墙的时候，实际上我们已经在为今后将来打造高楼大厦奠定了一个非常非常美妙的基础。